所以刘成武检察官、林邦良检察长，你们要通缉我，你们要拘提我，可以按照申请状，按照书状的这个伦理规范走。你拿了一个台北地方法院检察署的函是什么意思啊？因为今天我打这个官司，不管是论文门也好，因为论文门衍生出来的很多诉讼官司，我跟各位同学们报告过，我的目的不是在输赢，我的目的是要记录下来这个台湾司法史的荒谬过程，同时为了台湾的司法改革。刘成武检察官哦，在过去的一个半月，你看我们10月20号开庭嘛，大概9月初开始到9月10月两个月左右了啊，两个月左右，他疯狂的出了5张书状，而其中呢有函，像这个通缉令，要求台北地方法院拘提通缉我，你知道他用什么吗？因为法界的人提醒我说，哎，你看看，他这个不是状子哦，他不是书状啊，不是什么理由补充状啊、书状啊，他竟然出的是台北地检署的函。函的意思是什么呢？他跟我说，光这件事情去告林邦良啊，去告刘成武，他说他简直是公私不分。今天台北地检署是公诉检察官，他充其量他不过就是诉讼2造中的其中1造，所以他正常情况下他所出的意见应该是用书状的方式为之，好，比方什么申请状啊、答辩状啊、理由状啊、补充状啊，应该用书状，结果他用的是台北地检署的函，意思就是说他把自己的诉讼当事人1造的身份拉高到一个公署，所以用函。这什么意思呢？大家可能觉得不知道什么意思。好，我举个例子来讲，今天蔡同学进到台北地方法院跟我的地位是什么？我是被告，他是告诉人，他是告诉人，我是被告。好，大家听不太懂没关系，他是原告，我是被告了，大概是个意思，没错吧？所以他要递状子上来，是不是是一个告诉状？因为他只是诉讼当事人中间的一个。请问你，有一天蔡同学突然用了总统府函递进法院啊，说这是他的申请状，或者是这个理由状，你觉得这像话吗？再换个角度看，我今天到了法院，我是个被告，我是其中的1造，我明天呢用台湾大学农学院这个兼任教授，所以我可以台大农学院的信，而不用答辩状，我直接用台湾大学农学院函台北地方法院，你觉得这样像话吗？好，这就是这个道理。所以刘成武检察官、林邦良检察长，你们要通缉我，你们要拘提我，可以按照申请状，按照书状的这个伦理规范走。你拿了一个台北地方法院检察署的函是什么意思啊？因为今天我打这个官司，不管是论文门也好，因为论文门衍生出来的很多诉讼官司，我跟各位同学们报告过，我的目的不是在输赢，我的目的是要记录下来这个台湾司法史的荒谬过程，同时为了台湾的司法改革。所以我跟张静跟李振华除了没有歃血为盟之外，我们其实有共同的理念，大家讲好了走一条司法改革的路，那我来背十字架没有关系，我背，为义受逼迫的人有福了，天国是他们的，我心甘情愿，我欢喜者甘愿修。所以我们很重视这个所谓的诉讼的过程当中的公平正义，因此这里面的每一个环节违法的部分我们都会依法追究。好，我们先说在过去的2个多月当中，刘成武检察官疯狂的出了5个状，好，我当然中间包括函什么通缉啊、什么理由啊、补充啊、什么说明啊，这来了5个状。那两个月多疯狂的出了5个状，而且一直跳针，跳一模一样的内容，这就让我怀疑说他的精神状况 OK 吗？哎，有精神科医师提醒我说，你看看刘成武检察官那个咆哮在镜头前面还发抖，整个人颤抖又像 key 档，一般人不会嘛，一般人顶多就说，哎，这个各位委员们，因为那时候都住户嘛，对不对？各位委员、各位方邻，
不好意思，这场这个是内部的会议，可不可以先不要直播？我们先把镜头放下来，大家讨论一下。换成是你，你是主任委员也好，你是不管你是什么啦，你是建商也好，你可能在镜头面前咆哮如雷，而且那个整个人在颤抖，你觉得可能吗？来，我们仔细看看，因为啊，因为这个有这个精神科医师跟我说啊。他说你要注意一下哦，他搞不好这个刘成武有这个，有一些这种 ADHD 就过动症或者躁症之类的，因为他那个表现出来的状况，有点像啊。ADHD 的全文叫做 Attention Deficit，然后H 是 Hypersensitivity，Disorder 哈，就是过动症。啊，ADHD，那这个情况呢，就是发生在有几个症状了哈，一个就是会很激动，控制不住情绪，会暴怒，然后要不然就是反应就是突然很强烈，有点让人家觉得哎，怎么会这个样子？那如果是的话，我们其实可以申请检察官的精神鉴定，因为这个症状其实蛮明显的。啊，当然我自己不是医生，我只是就是半路出家的，看了一下这些方面的症状，确实有一样就是暴躁、冲动、突然爆发性的易怒。不信的话，大家再来看看刘成武检察官这一段被台北地方法院的被这个法务部长蔡清祥批评为这个丢检察官脸啊，恶行恶状。丢检察官脸，而且要把他移送评鉴的这一段画面，而且我相信哦，这绝对不是唯一的一次，这绝不是唯一的一次，只是唯一一次被侧录下来。来，我们再看一段。多请坐，多请坐，不要浪费时间。他们要录影吗？没有，有录影吗？那个禁止直播，我已主席权，禁止直播。因为现在委员们明示同意的啊。只要有不明事同意的，要为了隐私权的维护跟啊，我想我已经写了，禁止直播。来，下一个。对不起啊，请问是哪一条法条？不好意思，请你找出法条，强制我们做。请你取出不好法条意思，说。禁止直播。你再讲啊！再讲，禁止直播，立刻禁止直播，快！住户，我们想要了解。禁止直播。你的这是委员会没有办法，我必须尊重在座的委员可以表达你表达你的意见吗？可以请其他在座委员表达意见吗？任何意见，每个社区都同意啊。OK，没有，可以播了，我认为 OK，好，我可以播。请一位代表，对，可以，同意吗？还有没有谁？好，在场的人同意啊？同意，同意。还有现在在场的有谁反对？我反对。说理由。只有一位反对啊，我就不要告诉啊，多数决。任何一个人只要反对，你们就得拿出法条，宪法23条的规定，法律上有必要的时候，就是这个时候法律上限制，否则不叫做三位之念。好了，禁止直播，只要有一个人反对，我就不能做。大家都是依宪法而定的，不要在这里浪费大家的时间，好吧？禁止直播，看是全程录音。全程录音，禁止直播，这个是隐私权，这个要法律责任的。说到这儿了，那可以录影存证吗？说过了，不要录影存证，录音好吗？因为这个他的脸不能够被你们照到嘛。说到这儿了，我已经只能说到这儿了，禁止直播。委员们都同意啊。对呀，同意。对呀，现场有人，不要跟我辩论。现在我是主席。为什么不辩论？要不然请你放了我，我们是助理，请你们放了我，好啊，好不好？拜托，好不好？大家听见了哈，好，听到了。是住户，现在说过了，这里我是主席，我必须维护每一个人的法律责任。法定人数到了，委员委员都同意直播了。好了，现在有一个人反对嘛？过去大家说你法律没有说可以或不可以，委员同意了，委员同意了，请拿出强制力。好了，禁止直播。你也拿出强制力，强制力拿出来，说过。拿出来，那个强制力是什么？管理中心禁止直播。所以各位看完这一段以后，你会觉得刘成武检察官是不是应该送一下精神鉴定？
我没开玩笑，因为这件事情很重要哦。因为他的情绪不稳的话，他要如何善尽国家的公诉检察官的职责？你怎么知道侠院报复的不是他？那把这个把守国家检察公器的这件事情当成是私怨在侠院报复的，你怎么知道不会是他？对吧？那当然有人会说彭批你要去做，我愿意。如果今天我到了台北地方法院法庭，我申请刘成武检察官做精神鉴定，我申请被告蔡英文做精神鉴定，我一定奉陪，我个人一定陪。就我会有这个想法，可有种两种可能，刘成武有精神疾病，蔡英文有精神疾病，或者我有精神疾病，对不对？有病的看正常人就看成有病的，那正常人看正常人是正常人，正常人看有病的也会变成有病，或者有病的人看正常人也会觉得正常人有病，所以我一定奉陪。我申请刘成武做精神鉴定，申请蔡英文做精神鉴定，我同时也做自己的精，也自己要求做精神鉴定，因为这件事情非常重要。我不希望我的案子是落在一个有过动或者是暴躁易怒冲动或者是躁症的人来审理我这个案子，这对我非常不公平。那同样的，今天告我的这个提告的人如果有这方面的毛病，或者是有那种说谎夸大那个这种幻觉，那当然他的证词也完全不可靠。所以这件事情很重要，这件事情没在开玩笑。各位认为我应该去申请刘成武检察官，刚才看到的那个画面觉得我应该去申请刘成武检察官做精神鉴定，选一啊。那么如果就是蔡英文也应该去申请做精神鉴定的，同时这两个人我们就选一。如果你觉得两个当中都不需要，或者有一个不需要的，写二。哎，我来收集上大家的意见，我们也可以把这个意见作为这个呈堂证供。我这样讲你们会有觉得开玩笑，我其实很严肃的在说，如果你是今天的检察官有精神上面的疾病，那他是不是很容易暴怒，有那种冲动性人格，那种报复性人格，或者是今天提告你的人有幻听有幻觉，他提出来的东西就是像什么 1.5 个博士，什么老师死了，纽约大楼我盖的，姐姐到伦敦来看我， Bloody Hell， 如果他东西都是经过幻觉，那他对我的指控十之八九也是幻觉啊。今天如果公诉检察官有 ADHD， 有这种暴怒易怒然后冲动不假思索没有理智的行为的时候，这对被告是多么不公平的事。刘成武检察官在我10月20号不是我们开那个庭吗，开那个庭之后到今天不到20天的时间之内，他连续出了5个状子，哎，真的有点，要不就是非常认真，要不然就是有点过动的躁症。各位说你说对不对？很奇怪哦。而且每一个状子有两个问题，第一个我刚刚讲过，他用台北地方法院检察署台北地检署的公函的方式，哎，这个状子他用函的方式，这个很奇怪啊。我问几个律师，几个律师都跟我说这辈子没见过这样的情况，一辈子职业没有发生过这样的情况。第二个是他不断的跳帧，内容一直重复一直重复，这有点像他在那个住户管理委员会面前的那个抓狂到全身发抖那 key 档那个状况一样，他一直跳帧。我举个最明显的例子，我们已经再三出状说明答辩状说我们没有要这个讨论言论自由的问题，你又不用再谈宪法什么什么言论自由什么举证责任什么过当，你不要再提这些东西了，我们没有要跟你谈论言论自由，也没有什么举证责任翻转不翻转啊。基本上我们虽然是被告，可是我们从头到尾我们行使的防御权我们都在举证，我们没有说我们不举证，但是你作为一个告诉人，作为一个公诉检察官，你绝对不可以回避掉你的举证责任，因为举证责任不是我的责任，是我的，不是我的义务，举证是我的权利，我想举证就举证，我不想举证就不举证，我想保持缄默就保持缄默。好，所以这个刘成武检察官，我们来看看啊，
他从10月21号到今天不到20天的时间，他连续出了5张状子，我手上拿到的是第三份，叫做台北地检署检察官补充理由书3。你听完这个补充理由书3的前半段，你看看我说的，你会不会怀疑说这个检察官是怎么了？西西哪里出了问题？好，我们来看看。他说，上列被告因为妨害名誉等案件，业经本署检察官提起公诉，现在贵院审议字第528号案件，自补充理由如下。好，下面写了一堆东西，我们来看看。好，第一个，他援引一个高等法院101年度这个2283号刑事确定的判决，这个判决上说啊，以善意发表言论而有自卫自辩或保护合法利益者，或对于可受公平之事而为适当的评论者不罚。你知道我看了以后我觉得，哎，奇怪，你的一二状跟三状写的东西都一样，是怎样？你是抄漏了还是怎样？你奇怪，我不是跟你讲过，我们不断的出状子跟你讲过说不要再花时间讨论言论自由，因为我们没有打算朝言论自由的方向去抗辩。我还自己亲自写了一份我的声明书，我说我的答辩只有一个，就是蔡英文是假博士假论文，就这样子，其他东西我们都没有什么好争的。我们要跟你争什么言论自由举证责任如何如何，我跟你讲，我本于事实，蔡英文是假论文，所以假博士。结果刘成武一直到了状，他声明四状五状我还没看到，一直到第三状，他这个叫做补充理由书三状，还花了将近10页一半的篇幅继续谈言论自由，说我不能够有言论免责权，我没有跟你讲说我要主张言论免责权。刘成武你听好啊，你不要再跳针了，真的这浪费大家时间哦。我们看你怎么写的。你说刑法311条13虽固有明文，借法律就诽谤罪特定阻却违法的事，也就是目的在于维护善意发表意见的自由，大法官解释509号解释令啊，你还叫我们去参照理由书参照，不用了，这很有名了，大法官509号解释令啊，不要有你们学法律的人，我们学媒体传播的人对这个解释令更有非常深刻的体会。好，结果你说依前所述，你就是举了刚才那个例子哈，什么2283号的刑事的这个确定判决，这个2283号你在里面解释说，被告在其担任版主的上开网站上张贴营建署，好来，这个营就是富贵不能淫的淫了哈，贫贱的贱，富贵不能淫，贫贱威武不能屈，贫贱不能移，营建署，然后又括号说，不论以后这些狗官再怎么样跟大家说法律是公平公正，都不要再相信。你这个是在引用刚才我们讲到的这个2283号刑事确定判决的判决书里面引用的话，然后接下来的话我现在念的真的我觉得有点难为情你，可是你真的就把它引用在这个你的理由补充状，我真的不懂哎。我真的觉得我要去我要去好好的申请评鉴一下你的，衡量一下你的精神状态。好，你接下来看哦，这些狗官再怎么跟大家说法律是公平公正都不要再相信，因为狗绝对可以为了舔资本家的叉叉而用很多理由出卖小老百姓的身家利益，当然也包括他们微不足道的狗屁尊严，营建署的狗官，营建署的狗官联合诈骗集团曲解了法令，在财团面前不可一世的主管机关首长包括警分局长都像吃狗饲料长大的。这个是刘成武检察官的理由补充理由书，我刚才念的不是我自己讲的，是刘成武的补充理由书。他的理由书呢，去引用了一个判决，说明被告被判决确定，因为他说了以上这些什么狗官舔狗的什么什么资本家的什么什么，什么什么，包括吃狗饲料长大等等。他说，虽然这个东西哈，不是指摘
传述不实的具体事实，是凭个人的想法杜撰揣测，夸大情绪化的字眼。他说这些东西呢，最后你都不能够有言论自由，他的意思是这样。可是我想请问一下刘成武两个问题。第一个，你干嘛找一个这么难堪的无聊的东西来做一个极端的例证？第二个，请问我做了900集的节目，我什么时候用肮脏的字眼骂过蔡英文？我顶多说你是个诈骗集团的首脑，你是个骗子，我什么时候用这么难听的字眼？你举这个没有任何意义好吗？刘成武，我们是不同层级的人哈，我们层次不同哈，你不用去引用这些有的没的来影射我，我跟你刘成武是层次不同的人。我们再往下看，他说这些话呢有轻蔑贬损的意思，构成公然侮辱，所以没有办法主张所谓的善意阻却违法。你看他引用了半天的目的还是在做言论自由的抗辩跟阻却违法。问题在于我跟你讲过我们没有要争辩这个东西，我还在我的声明书上说请司法官们不要浪费时间在做言论自由的抗辩或者对言论自由的看法，因为本人没有要跟你谈这个，我只跟你谈蔡英文的博士论文是假的，他的学位是假的。我讲了这么多你还在跟我跳针，一跳跳了十页。所以我说 ADHD 啊，这个有一个症状，这个 ADHD 过动症有一个症状，就是他不太顾别人的想法啊，又有一点自闭，又有一点 ADHD 的那种概念，就是他自己说什么就什么，然后他又情绪不易控制啊，这是一个特性，完全活在自己的建构的想象当中。好，我们再来。好，你后来讲说哇，你看你花了这么多的时间在讨论别人的判决，那个判决跟我又不相干，措辞遣字完全不同，完全我讲话完全不带脏字，完全就事论理，我连要念你有检察官写的这么污秽的字眼我都念得结结巴巴。所以刘成武，你不要花费没有必要的时间在浪费笔墨，然后再写一些那种很难堪的字眼，我觉得那个我不懂你的目的何在。好，我们再来。他说公共政策大可以理性方向辩论讨论啊，那么被告刊登这些文字的动机是因为前有松山路的房屋被划入台北市政府公告的信义区虎林区西北的这些新地，所以认为这对他不公，所以被告刊登的文字是宣泄情绪谩骂的言辞，无法使双方对话继续理性沟通意见。对不起啊，我第一个我很想跟蔡同学沟通，他躲着，连他的发言人都躲着，对吧？我们每次请他提什么东西他不理我。第二个，我从头到尾没什么好宣泄情绪的。那宇宙之音学院有30万的这个订阅户，这30万的人他们也没有什么好宣泄情绪的，纯粹就是格物致知，我们要知道真相，就这么简单。好，我们再向往下看啊，这是我说不懂，刘成武你写这么多东西，你写困没题吗？还是你写别的状子写错了，贴错了，这跟我有什么关系？你再往下看，他说这言论的表现跟营建署执行公务的尊严发生权力竞合的时候，冲突竞合并没有受到特别保护的优越性，所以被告所辩是谢责之词不足采信啊，所以说足见系已发表的文字显为情绪宣泄谩骂的言辞，无法使对话方法继续理性沟通，显然超越自辩或保护合法利益之范围。哎，你这段写了两遍呢，哎，你抄文章抄错了吧？你跟蔡同学一样，你看啊，我们等一下贴出来大家看，你看啊，这段写什么呢？他说为被告刊登之文字显系其为宣泄情绪谩骂之言辞，更无法使对话双方继续理性沟通意见，显然超越自辩或保护合法利益之范围。这是在你的理由补充理由书第三份的第10行开始到第15行啊。接下来你在20行的地方你又写了一模一样的东西，你说足见系已发表之文字显系为宣泄情绪谩骂之言辞，
更无法使对话双方继续理性沟通意见，显然超越自辩或保护合法利益之范围。哎，你连续抄了两段一模一样的字眼，你是 copy paste 弄错了吗？哎，刘检察官，你怎么跟蔡同学一样？你自己的这个理由补充理由书第三状，你的前面二十页，二十行第二页的前面二十行，出现了连续四行一模一样的字，上面四行，下面四行一模一样的字。好，你讲了半天在说什么？你又来了，你，哎，你真的，你完全，我天哪，你完全抄哎，你而且你前后写的一模一样，你看。为此种言论技术空泛公责性的攻击性的言论，其言论发表跟人格尊严社会评价及其难堪及名誉权受损发生竞合时，并无特别保护的优越性啊。你又写了一段一模一样的东西，然后你说这个含有轻蔑贬损社会评价的意思，所为乃显构成公然侮辱，自无刑法311条善意阻却违法之可言。基于以上，难以是否有意沟通作为基于善意或恶意的判断标准。请问你蔡同学有要跟社会大众沟通吗？他有要为他的论文们跟大家沟通吗？有吗？你看在不管在风传媒在网络上，几乎每个月都有好几篇文章提出新的事证，总统府有开过记者会吗？有提过吗？只有被说那个论文题目不一样的时候，张敦涵半夜发了一个稿子说，哦，那个是他的论文的第二个部分 part two， 包括了姐姐来伦敦看我啦，什么特地来陪我啦，也没有说明，论文没有编号也没说明，证书没编号也没说明，通通没说明啊。你在沟通谁？你跟谁沟通啊？好，接下来又写了一遍，我天哪，他说，哎，非因宣泄情绪谩骂的言辞导致无法使对话双方继续理性沟通意见，并造成完全断绝沟通之状况，作为保障言论自由界限的明确，使符合言论自由保障的意旨核心说明。你花了这么多的时间在跟我谈言论自由，第二页也谈的密密麻麻的言论自由，然后就说高等法院说人民有言论讲学著作出版的自由，可知言论自由是宪法明文列举的基本权利，那么至为重要，至于名誉，对个人的人格身份能力学识评价乃是人格第二生命，所以你在讲说言论自由固然重要，但是人格生命更为重要。对，你在讲了半天这个东西，我再跟你讲一遍，你的第二段第二页第三页持续跳针啊，那这个过程当中没有一样东西跟我的是相同的，而且退万步言，就算相同，我也没有主张我的言论自由。刚才讲的什么舔狗的什么什么叉叉，然后那个实在很难听啊，我不想做赘述，我不想贬低了自己的品性。结果你到第三页，更难听的东西出来了。我问你刘成武，你能不能援引一些稍微严肃一点的东西作为你的理由补充书？一定要讲这么难听的一定要举这么难听的字眼吗？这么难听的字眼跟我们在宇宙之音学院的同学盖高雄的 pin gap、哦、我们跟他有一样吗？没有嘛。所以你很奇怪，干嘛在这个理由补充书上面尽写一些脏字呢？喜欢我们的影片，请在下方点下订阅按钮，也别忘了开启旁边的小铃铛，谢谢大家。